129人抵台，9人咳嗽裁检，将进行14天检疫隔离。回来的心情怎么样？很好啊，也谢谢大家。回到台湾很开心了，大家都很开心。能安全回到台湾，心情就是不一样。虽然返乡旅程很辛苦，还要到检疫所隔离14天，但这一切都值得。印度撤侨专机凌晨回到台湾，每个人防护衣包紧紧，口罩戴好戴满，就是不想成为台湾防疫破口。两个。这次撤侨专机因为航权问题，让他们等了1个多月，才终于顺利回台。我们当然想要回来啊，因为封城啊，在封锁都不能外出来，有时候连出的都没有。物资的话，我们会请专人，就1天帮我们去买一次。印度进行封城管制，但疫情似乎没有控制住。当地人第一，他们没有钱买，因为他们也没有防疫的观念，所以基本上今天快700，然后他一天好像检测，现在检测4000多个。确诊人数越来越多，让很多台湾人不敢滞留在当地。面对印度回台的旅客，机场防疫不能少，在他们行经的动线上确实消毒。这次回台的129人当中，9个人有咳嗽情形，已经进行采检，所有人也依照规定搭专车离开，集中检疫隔离。突发中心综合报道。